你有被婆婆瞧不上的经历吗？我有。婆婆总说我是农村人，还说我只是个打工的。不得不承认，她说的是事实。我确实是农民的女儿，如今父母依旧在务农。我一直在一家私企上班，实实在在就是个打工者。而他儿子，也就是我的老公于途，自己开了一家公司，当了老板。可公司效益不太好，很多时候连差旅费都得找我报销。这个老板当得有名无实，甚至还比不上我这个打工的。婆婆66岁生日，把庆生地点选在了一家5星级饭店，每年都是如此。她会邀请自己的20多位亲朋好友，摆上2桌，一起为她庆祝生日。每次庆生大概要花费3万多，而买单的人总是我。婆婆被众人如众星捧月般围在中间，听着大家的夸赞，您怎么一点都不见老呢？简直是逆龄生长啊！婆婆还真信了这些话，笑得脸上的褶子都能夹死蚊子。其实大家更乐意在这星级饭店吃上一顿，毕竟这里人均消费1000多，平时大家都不会轻易来这里消费。夸完婆婆，大家又开始夸于途，这孩子从小看着就有出息，现在都当上大老板了。每当这时，婆婆就会撇着嘴，用方言说：“我儿子哪都好，就是眼光不行，找了个农村媳妇。”她以为我听不懂，但结婚都7年了，她的方言我已经能听懂个大概。这几乎成了每年生日聚会的固定模式。婆婆一直用眼角瞟我，鼻孔朝天，越来越过分。以前在背后说我的那些话，现在都变成了当面嘲讽。我作为晚辈，本想着受点委屈就当尽孝了，可今年我实在忍不下去了。我清了清嗓子，不慌不忙地说道：“妈，您年年都说这几句话，就不能换点新的吗？我是农村出身没错，可我和您儿子是同一所大学的，而且我当年高考分数比他还高几分才考进去的，所以您教育孩子的水平也不见得比农村人高多少。这么多年，您和爸每年上班的收入加起来也就10几万，我父母每年卖粮食的纯利润都有20万以上，所以您还不如他们呢。我哥哥结婚的时候在杭州全款买了房，可您给儿子买的却是贷款房，您也没我父母有能力，还有什么好显摆的呢？哦，您是觉得您儿子比我强，对吧？可您儿子这个老板，兜里比脸还干净，更别提养家糊口了。您知道吗？每次孝敬您的钱，可都是我这个被您认为不如您儿子的打工者挣来的。7月的南方，即便开着空调，空气也带着热气，可此刻现场的空气仿佛都被冻结了，所有人都微微张着嘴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或许是习惯了我以往的低眉顺眼，或许是没想到我能听懂婆婆的方言，或许是没料到我会不留情面的回怼。管他呢，一不做二不休。我从容地站起身说：“不好意思，你们慢慢吃，我带孩子先走了。”心里那叫一个畅快。我牵起女儿的手，转身离开了座位。身后传来婆婆歇斯底里的叫骂声：“你们瞧瞧，我说错了吗？就是没教养。老人说一句，他能回10句。儿子，你趁早和这媳妇离了算了。”我刚停下脚步，回过头，脸上带着真诚的笑容说：“行啊，于途，明天要是不离婚，你就是孙子。小双，小双，喊我干啥？”我懒得看男人那张曾经俊逸帅气的脸，突然觉得也没那么好看了。其实我早就憋了一肚子的气。吃饭前，我带着孩子在大堂玩耍，听到服务员对大堂经理说，8888包间的客人要把酒水换成茅台。
8888包间是我给婆婆订的，换茅台。去年才喝了10瓶二锅头，要是换成茅台10瓶，那得多少钱啊？我赶忙对经理说，别换。经理一脸为难地看着我，要不您跟楼上的人沟通一下。我拿出手机，立刻给于途打电话，怎么要换酒啊？20多个人，得要多少瓶呢？没想到电话那头传来婆婆的声音，大家都没喝过正宗的茅台，先让服务员拿6瓶，一桌3瓶，不够了再上。好家伙，当茅台是啤酒呢，一提6瓶的喝。我突然觉得好笑，他哪来的底气啊？好吧，是我给的，是我一直忍气吞声，是我一直忍辱负重。于途根本付不起这顿饭钱，早上的时候他还央求我把工资转给他救急，好像我开银行的，钱取之不尽似的。老公，你算一算，工资1分不剩都给你了，咱们以后的日子怎么过？生活费从哪来？我和老公是大学同学，毕业后我进了一家私企工作，他却一直高不成低不就的。5年前他开始创业，想要自己当老板。我觉得有梦想就去闯闯，万一实现了呢？可并不是所有的梦想都能成真。他的公司越来越不景气，一开始说是疫情的原因，现在疫情都过去3年了，公司还是没有起色，又是裁员，又是缩减开支，可依旧入不敷出。我建议他把公司关了，总不能我一发工资就转给他吧。我也很纳闷，工资都给他了，他从来都不问一家人的生活费该怎么办，真以为我能凭空生出钱来啊？哎，不过我还真能生钱，这是婆家人都不知道，老公也不知道，等会儿再告诉你们。正好饭桌上婆婆又说起那些老一套的话，我趁机和他们闹翻，带着女儿离开了，不用结账，还出了气，想想就开心。我牵起女儿的小手说，妈妈带你去吃必胜客吧。老公的电话不停地打过来，不接都不行，我就是不接，直接把手机关机了。用脚后跟想都能想到他结账的时候得有多尴尬，没钱还去星级饭店过生日，还喝茅台，呵呵，一想到他们当着亲朋好友的面拿不出钱买单，那场面我就忍不住想笑。我慢悠悠地把一块披萨塞进嘴里，刚出炉的披萨就是好吃，外皮焦脆，里面软嫩。吃完后，我绕路把女儿送到闺蜜家，闺蜜恨铁不成钢，戳着我的额头说，早该这么做了，家里灯火通明，婆婆、公公还有姨婆、舅公都在。我刚一进门，婆婆立刻冲上来，啪的一声给了我一个耳光，我当时就懵了，完全没防备。按常理，婆婆不是应该先骂几句，然后才动手吗？还好我刚才有先见之明，把女儿送到闺蜜那儿了，不然这场面还不得把孩子吓哭。我摸了摸火辣辣的脸，说实话，长这么大，我爸妈连一个手指头都没碰过我，今天却被婆婆打了一耳光，我忍了，毕竟我是晚辈。妈，你疯了！我带着哭腔说道。婆婆双手叉腰，骂道，没教养的东西，你爸妈没教过你怎么孝顺老人吗？过生日你都敢早退。一旁的于途不仅没阻止，还一个劲儿的催我快点把钱转给老姨和老舅，一共5万4，妈自己出了3万，老姨垫了1万，老舅垫了1万4。我像看傻子一样看着于途，心里想着，别人不知道，你还不清楚吗？我的工资都投到你公司里了，我哪还有5万4？于途知道自己理亏，躲开了我的目光。这时，婆婆尖声说道，把我儿子的钱拿出来，以后1分钱你都别想花。公公也在一旁附和，小双，你太过分了，
明知道要结账，于途的钱在你这儿，你还不露面，你这不是故意的吗？我看向一旁默不作声的老公，他撩了撩挡住视线的头发，曾经那热烈的眼神里竟带着一丝幸灾乐祸。这男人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坏了呢？妈、爸，你们问问于途，他多久没给家里一分钱了？而且我每个月2万多的工资都拿去给他公司填窟窿了，现在你们让我去哪儿弄5万多？我说的都是实话，可没想到于途却横眉竖眼地说：“小双，你别瞎说，我什么时候拿你工资了？我每个月都给你5万，你怎么能撒谎呢？”婆婆又扑了上来，骂道：“有娘生没娘养的东西，撒谎成性，花着我儿子的钱还不承认，看我今天不撕烂你的嘴！”说着，她又举起了手。我毫不犹豫地伸手挡了回去，稍微用了点力，反作用力让他一个踉跄，全屋的人脸色都变了，一副要动手的样子。我迅速扫视一圈，跑到厨房，拿起菜刀。好汉不吃眼前亏，婆婆和于途要是一起上，其他人再拉偏架，我肯定吃亏。菜刀在手，他们多少会有所顾忌。我用刀指着婆婆，话却是对其他人说的：“你们要是不信，可以看我每个月给于途的转账记录。”于途说他把钱给我了，那就拿出转账记录来。于途看我拿出手机，不情愿地说：“别没事找事了，谁还真看你手机啊？快点把老姨和老舅的钱转过去，妈的钱以后再说。”我冷笑一声，说：“她是你妈，又不是我妈，她过生日跟我有啥关系？”于途压低声音说：“别在这儿丢人现眼了，快点把钱拿出来。”我讥讽道：“你听听你说的什么话？你开公司5年了，给过家里1分钱吗？你都是我养着的，现在还理直气壮的管我要钱，我又不是印钞机。还有，我看向婆婆，我就算没家教，也不像你儿子伸手跟老婆要钱，更不像你为了虚荣心，年年过生日都要摆排场，最后连账都付不起。”我看向所有人，接着说：“结婚7年，过了6个生日，每次都是我买单，今年谁爱买谁买，我不买了。”婆婆恶狠狠地盯着我说：“信不信我让我儿子跟你离婚？”我笑出声来说：“这是你今天第2次说这话了，第1次我就同意了，明天就去民政局，谁不去谁不是爹妈养的。骂人谁不会啊？”我看都没看他们一眼，大步走进卧室，锁上了门，就让他们在外面为想不出办法急得抓耳挠腮吧。我随手把这些年给于途转账的截图发到家族群里，马上就听到他老姨说：“小双这孩子没少给钱啊。”他表弟说：“哥，你真行啊，吃软饭还吃得这么硬。”他舅舅说：“小图，你不是说你把钱都给媳妇了吗？你也发出来看看。”所有人都在群里啊。于途事发突然，他想P图都来不及。再说他还在门外想挽回局面呢。也许是我说要离婚把他们镇住了，破天荒的，婆婆没了动静，只有于途小心翼翼地敲着卧室的门：“小双，是妈不对，她不该打你，也不该那么说你，可她是咱们长辈，这么多年你也知道，她说离婚就是气话，可我不是气话，我还得感谢婆婆提了离婚，让我正好借这个机会提出来。其实我早就想说了。1个月前，我出差回来，刚打开门，就看见一个女孩裹着浴巾从浴室出来，头上还包着我的干发帽，浴巾勉强遮住前胸，露出大片肌肤。她的脸庞年轻，满是胶原蛋白。她看见我，满眼惊恐，喊道：“你是谁呀？”同时用手捂住前胸。要不是她一脸惊恐，恐怕浴巾都要掉地上了。
于途听到声音走了出来，他倒是穿着整齐的衣服，看见我，大大咧咧地问：“不是说明天回来吗？”话音刚落，女孩满脸笑意地走到我们中间，说：“原来是嫂子啊，我是于哥哥公司的实习生。实习生都能跑到老板家里来洗澡。”我冷笑一声，也许是意识到不对劲，于途解释道：“他把咖啡打翻了，洒在衣服上，咱们家离得近，就带他来洗一下。”于途的目光毫不掩饰地落在女孩脸上，又在她身上游移，嘴角挂着满意的笑，眼里满是满足。女孩很熟练地拉开洗手台下面的抽屉，拿出吹风机吹她的长发，她的头发又长又密，像瀑布一样。于途呆呆地看着，满眼欣赏。她一直喜欢长发，可我没时间打理，头发直到锁骨。这个女孩绝对不是第一次来，他们到底什么时候开始的呢？于途经常深夜回家，身上总有莫名的香水味，领口还有口红印，一问他就说是客户不小心弄的。原来一切早有迹象。我放下手中的行李，直接走到女孩面前，一把拔掉吹风机插头，还扯掉了她身上的浴巾。她尖叫着护住身体，骂道：“你疯了！”于途也瞪大了眼睛，站直身体，说：“你发什么疯？”说着，他脱下外套，直接披在女孩身上。看着他俩一副同仇敌忾的样子，我觉得这婚姻真是没意思透了。为了支持于途创业，我一天假都不敢请，孩子差点就生在工位上，就为了多挣点钱。一家老小的吃喝都靠我，于途的公司也时不时需要资金支持。我累得昏天黑地，回家却看到这样一幕，比起心痛，我更多的是心累。我侧身让开一条路，说：“你们给我滚出去！”于途像看疯子一样看着我，还想解释，我眼神一凛，把他那些废话都挡了回去。你们俩盖着被子纯聊天，你觉得我会信吗？他知道再解释也没用，拿起手机按了几下，女孩的手机提示到账3000。于途说：“你先去买件衣服，然后回公司。看吧，他不是不大方，只是对我不大方。我们从大学就在一起了，那时他是系里最帅的男生，我很爱他。毕业后，我跟着他来到他的城市，我是北方姑娘，算是远嫁。我想他也是爱我的吧，虽然没有彩礼，没有3金，没有任何物质上的东西。”他用修长的手指叠了10001个千纸鹤，说我是万里挑一。他在花盆里给我种下99朵玫瑰，种子是6块钱一袋买的。他特意跟我回北方，在漫天大雪里和我相拥，说这样也算此生共白头。每个节日他都会给我发131.4、520，仪式感满满。我以为这就是爱情，可妈妈却忧心忡忡地说：“一个男人爱不爱你，要看他肯为你花多少钱。他们家娶你，好像什么钱都省了。”妈妈拿出一张卡，说：“宝贝，他们家没给彩礼，咱们也不用陪嫁，但妈早就给你准备好嫁妆了，都在这张卡里。你哥哥结婚，妈给他买房子前后花了200万。这卡里也有200万，是妈的名字，密码是你的生日，别告诉于途和你婆家的人，这钱在你手里就是底气。”我很庆幸听了妈妈的话。婚后，婆婆就开始阴阳怪气，说谁家娘家陪嫁多少，我直接回怼：“那婆家给了多少彩礼？”一句话就让她没话说了。于途创业时，我也没把这笔钱拿出来，因为我拿去投资了，这就是我能生钱的原因。没人知道这件事，连我父母我都没告诉，更别说于途了。其实从那天出差回来，看到那个女孩在家里后，我就开始和于途分居了。
这也是这个月他管我要钱我没给的主要原因。不是非得捉奸在床才算出轨，能把一个女孩带到家里来，这就已经越界了。容忍一个女孩裹着老婆的浴巾，用着老婆的东西，这就是把她放在了老婆的位置上，说没出轨，鬼才信。我当时没发作，也没为难那个女孩。婚后我又要养家糊口，又要独当一面，早就练就了冷静果敢的性格，根本不屑于一哭二闹那一套。我在想，这段婚姻我到底图什么？我以为图的是爱情，可这份爱不需要任何成本，这样的爱情又有几分真心呢？幻想美好，幻想被爱，可没有任何物质基础的感情又能值多少钱呢？有位学者说过，婚姻要么图他帅，生的孩子漂亮，要么图他有钱，婚后能当富婆，千万别只图感情，今天对你好，明天就能对别人好，太不靠谱。我恰恰就是最后那种。于途以为我是嫉妒吃醋，还假惺惺的抱住我解释，说女孩只是借用一下浴室。我也纳闷，我本应该嫉妒吃醋，可为什么心里却是如释重负，还长舒了一口气呢？失望攒得多了，就感觉不到心底那密密麻麻的疼了。我推开他的怀抱，把他的被子搬到客卧，扯掉床单，直接丢进垃圾桶，连卫生间的日用品也全都扔掉。在他目瞪口呆中，关上了门。足足有5天，我都在想该怎么离婚，总不能净身出户吧。房子是婚前于途家买的，写的婆婆的名字，婚后于途还房贷，我的工资用于日常生活开销，还有我不确定于途的公司到底赚不赚钱。以前是一家人，我不计较，现在要离婚，我当然得弄清楚，省得当冤大头。我通过6人定理结识了于途公司的会计，他是公司的老员工，知道公司的一切情况。我给了他一大笔钱，再三保证不会牵连到他，他才告诉我公司账面亏损，但实际上是盈利的。于途一直在偷税漏税，果然男人的嘴骗人的鬼，连我都骗。不牵扯会计，那从哪儿找突破口呢？要是贸然离婚，说不定还得背上他公司的债务。还是那位会计跟我说，公司每年的利润都打到一个叫杨桂花的账户上，他也不清楚杨桂花是谁，不过这几年前前后后赚过去有300万呢。我开始梳理于途的社会关系，很快就发现他奶奶叫杨桂花。嘿，跟我耍心眼，你还不够格。然后就到了管我要钱，还有婆婆生日那档子事。现在婆婆把刀子递过来了，我哪能不接？我下定决心要离婚了。于途还在门外喊着要跟我谈谈。我打开卧室门，孩子都送走了，就算他不谈，我也正想找他谈呢。他见我出来，一下子抱住我，说：老婆，别生我妈的气，她就是嘴硬心软，随便说说的，你咋还当真了呢？我把额头的碎发捋到耳后，说：为啥不当真？结婚7年，过了6个生日，每次都是我掏钱，你挣的钱都拿去还房贷了，生活费1分都没出过，算下来这几年我可没少往里搭钱。他又开始那套说辞，咱们是一家人，还分什么你我呀？我皮笑肉不笑地说：不分你我，你的还是你的，我的却全变成你的了，这可不公平。于途没想到我会这么算账，愣了一下，问道：那你想咋样？我说：把房子过户到我名下，再给我300万现金。我心里清楚，他肯定不会把房子给我，我多要点，后面谈条件才好谈。他跟被踩了尾巴似的，嗷的一嗓子，蹦得老高，说：你这是做什么白日梦呢？瞧瞧，
这就是我的丈夫，一提到钱，感情就没了，脸色也变了。我盯着他，看着他歇斯底里的模样，心想，他和普通人又有啥不一样呢？当初我咋就认定他爱我呢？这么多年，我一直以为是爱情，他是不是从头到尾都在算计我呢？我真的要和这个只会说甜言蜜语，却舍不得为我花1分钱的男人过一辈子吗？曾经他像罂粟，让我深陷其中，现在我要戒掉，坚决的离开他。我笑着转身说，你觉得我在做白日梦？那我不介意去法院起诉，我倒好奇你公司真实的经营状况，正好让法院好好调查调查。我赌他不敢走到法院那一步，因为他心里清楚，偷税漏税是违法的。他一个箭步冲过来，挡住卧室的门，说，老婆，我让妈给你道歉，保证以后他再也不说你了，我给你10万，咱别离婚了，行不行？他急得眼睛都冒火了，直勾勾的盯着我。我明白他的心思，上哪儿找像我这样的老婆呢？能挣钱，能养孩子，能照顾老人，每个月还能给他18000的，还因为忙没工夫管他在外面拈花惹草。我说，不行，得听你妈的，离婚。说完，砰的一声，我强行关上了卧室门。我本以为会失眠，没想到躺下就困了。迷迷糊糊间，我突然想到，从回家到现在，竟然没有一个人问过女儿怎么样。其实我一直都知道，婆婆和老公都想要个男孩，女儿一出生，婆婆就盼着我生2胎，我拒绝了，她就变本加厉的刁难我。睡梦中，老家那冰封雪飘的季节又浮现出来，我好像被银色的绸缎轻轻包裹着。早上，我推开卧室门，婆婆和于途都在。婆婆眼睛红红的，说，小双呀，你咋还跟妈计较呢？妈昨天就是气头上的话，咋会真让你们离婚呢？于途也凑过来，说，老婆，别生气了，5万4妈不要了，这6年过生日花的钱，大概有10万，妈都还给你，还是昨晚说的那10万块钱。我冷哼一声，说，给我300万现金，咱们就离婚，不然我不介意去法院起诉，也不在乎看看你公司到底是盈利还是亏损，到时候查出来的所有后果，你自己承担，这才是他的要害。婆婆前一秒还带着笑，后一秒就破口大骂，变脸变得比京剧演员还快。我看着于途，满脸讥讽，说，这就是你的诚意？他愣了一下，想拦住他妈，可他妈就是个猪队友，根本不知道他儿子的软肋在哪儿。看着我拉着行李箱慢慢往外走，于途想阻拦，却被他妈给拽住了。他妈还说，他还以为自己多了不起呢，带着孩子离开你，他还能找到比你好的，赶紧跟他离了。于途那修长的手僵在半空中，着急的喊道，你走了，女儿就没爸爸了，你就没家了。这也是我的心病，心里顿时涌起一阵说不出的钝痛。我停下脚步，抬头问他，女儿都6岁了，你好好陪过她吗？奶奶当着她的面就说她是赔钱货，这样的家对她成长有好处吗？婆婆又开始指责我，让我生2胎，要男孩。我哐的一声摔上房门。为了能快点离婚，我做了让步，跟她说，把杨桂花账户里的钱转给我就行，毕竟那是公司的利润，本来就该有我的份。她脸一下子白了，满脸疑惑，我看着觉得挺可笑的。不过她也不傻，很快就明白我已经知道了所有事情，又开始求我，老婆，这次是我错了，以后我把钱都打到你卡上，咱别离婚了，行不行？可冰冻3尺非一日之寒，压死骆驼的也从来不是最后一根稻草。
我还是坚持要离婚。最后300万作为孩子的一次性抚养费，全部打到了我的账上。当晚，我就带着女儿搬出了那个家。1个月后，我拿到了离婚证，一刻都没多等，直接坐上了回家的飞机。我可不敢等，5年前投资的公司正等着我回去当股东呢。从5月份发现他出轨，到7月份婆婆生日我提出离婚，这一来二去折腾了2个月。10月份他终于同意了，再加上1个月的冷静期，等我拿到离婚证的时候，已经是11月了。我终于踏上了北方的土地，父母来接我。说实在的，我都3年没回家了。逢年过节，婆婆总有各种借口把我留在家里，而我那通情达理的父母，怕我为难，也总是找各种理由不让我回去。多亏有视频，不管多忙，我都会和父母聊一会儿，在视频里看看他们。爸爸把女儿抱起来，妈妈抱住我，他们眼里都是笑意，说回来就好，爸妈养得起你，种地稳赚不赔，国家给补贴，价格也有保障，不怕卖不上价。我的眼眶一下子就湿了，眼泪在眼眶里打转。这些年让他们操心了。我知道父母喜欢种地，从播种到秋收都用现代化的机械设备，再也不用在太阳底下风吹日晒了。每年的收入一点都不比在城里上班的少。不过我回来可不是因为这个，当初父母给我的200万陪嫁，我交给了闺蜜的弟弟，他在雪乡开了个滑雪基地。随着东北旅游业越来越火，滑雪基地生意特别好，我入股拿分红，这就是我能生钱的原因。闺蜜弟弟希望我回来帮忙管理，毕竟他是南方人，对东北这边很多风土人情不太了解，有些话也听不懂，像什么死气白咧、秃噜反账、假假咕咕、吭哧憋肚、破马张飞，他说字典里都查不到。我笑得腰都直不起来了。我也想家了，想念这个四季分明的城市，想念那冰封雪飘的季节。我很庆幸找对象眼光不咋地，投资眼光还不错，也庆幸自己不认命，有勇气抽身离开，而且还有这个本事和胆量。我接受了闺蜜弟弟的邀请，开始在基地上班，负责日常管理。时间过得飞快，一转眼就到腊月了，客人越来越多。没想到于途跑来了，他说他后悔离婚了。他穿得很单薄，可能是冻的，脸颊和眼尾都泛红。他一下子跨到我面前，抓住我的手，说：“小双，我后悔了，咱们复婚吧。”这才过去多久啊？他好像憔悴了好多，虽然模样还是那样，但我却觉得他特别陌生。我不自觉地往后退了一步，说：“你发什么疯？我们已经离婚了。”他眼睛通红，说：“所以我才说咱们复婚啊。”我的声音冷得像冰一样，说：“不用了，我现在过得挺好。”他一脸茫然地看着我，嘴唇直哆嗦，说：“你以前那么爱我，爱到都能裸嫁，怎么就不爱了呢？”我摇了摇头，说：“你也说了，那是以前，真的，一切都过去了。”我甚至都不关心他为啥突然出现，只觉得他打扰我工作了。他说他想女儿了。我爸妈带着女儿，他又不是找不到我爸妈家，跑来找我干啥呢？再说两手空空就说想女儿，我才不信呢。他耷拉着脑袋，用温柔的不能再温柔的声音说：“老婆，能不能借我点钱周转一下？公司有点困难。”抛开对他的感情滤镜，我打量着眼前这个男人，忍不住问他：“没离婚的时候，你就总说公司需要钱，明知道我的工资要养活一家人，紧巴巴的，可我还是省吃俭用给你钱。我几乎一天班都不歇，就为了多挣点钱。可你呢？公司明明有利润，
却宁可存到你奶奶的卡里，也不给家里用。你能告诉我为啥吗？其实这个问题一直困扰着我。没想到他的回答让我三观都碎了。他说：老婆，不给家用，是妈说要锻炼你持家的能力。我又好气又好笑，说：现在我们离婚了，你别想从我这儿要到钱了，除了孩子的事，别再来联系我。他好像听不懂我说的话，还在那儿甜言蜜语，死缠烂打，还以为我会像7年前那样恋爱脑上头。我实在忍不了了，给税务局打了举报电话，不给他找点事做，他总在这儿烦我。我没有一丝心软，也没有一点不舍，就好像我从来没爱过他似的，也好像他不是孩子的爸爸。我就盼着他别再来烦我。这招还真管用，第二天他招呼都没打，就急匆匆的走了。望着漫天飞舞的雪花，我长长的舒了一口气。我不后悔远嫁，也不后悔离婚，我走的每一步都是当时我自己心甘情愿的。